一生所爱，最佳独唱金曲；一生所爱，最佳独唱金曲。两队在下半场的竞演里面，期待值更高的那队就可以获得接下来的这个奖项。期待值领先的队伍是五队，莎莉姐，莎莉姐，莎莉姐。千花队、青马队，恭喜平之爱获得一生所爱最佳独唱金曲。有请莎莉姐上台领奖。哇哦，谢谢！怎么是我呢？因为他们最喜欢你啊，这一轮。我要谢谢说我们的团队，然后谢谢我的老公，谢谢我的老公 ，Thank you。开心。